跑的腿都酸了。那我带你飞过去。下过雨的夏天傍晚，我都会期待唱歌的蝉。嘿，把星星都吵醒月。小飞机，咦，垃圾桶里怎么有声音？看看。啊，一个小狗。它好可怜呐，快救它出来吧。好吧。咦，太脏了，回去给它洗洗吧。好，准备好梳子、刷子、湿巾，梳，擦一擦。我们再擦一擦它的小鼻子，梳一下毛发，系一个漂亮的蝴蝶结。哎呀，谁让你们养狗的？怎么了？狗狗拉到爸爸又脏又臭，赶紧把它送出去。我们给它做一个更好更大的家。你看，我这口香糖长虫了。长虫了就丢掉。啊，丢掉多可惜啊！哎，你怎么吃了呀？哎呦，你快吐出来！不能咽，快吐出来，快点儿！我吃的是这个云片糕。你给我吓死吧！蹭了吧！儿子，吃饭了！吃饭了！反正我都会吃完。你看他，还能长身体呢？你看他比什么比？吃饭吧。吃完那么大声音干嘛？一点地方都不讲。你看看，哎呦我的妈！还不是给你学的。香蕉！桌子上香蕉别吃完了，给我留一个啊！啊，这怎么办？有了，放入面粉，倒点水，搅一搅，揉一揉，搓成香蕉的形状。要赶快呀！放入锅里蒸一蒸，香蕉放入香蕉皮。香蕉给我留了没？留了2个呢。这都拆开的，你拆开还不乐意啊？这是馒头，我要告诉唐爸去。我以后不敢了。糖爸，我要吃那个糖人儿。那个是苦的。我就要吃。来一个吧。我会做，走，回家给你做个小兔子糖。你做出来的这个肯定不可爱。可能是吧，看我画兔点睛。真可爱，我要吃。别吃糖了，看我买了你们爱喝的奥牧进口儿童牛奶，糖量非常低，甜度仅为2%，入口微微甜，孩子爱喝，不用担心糖分的摄入。配方还是专为儿童研制的，那多喝点，补充营养。过年我们多囤点，走亲访友很合适。嗨，我的球找不到了，能不能帮我找一下呀？找到了，好，我请你玩。自己来。哎呦我的妈！更压力啊！帮他老师，我带着小朋友都来吧。啊！哎呀，你们的力气太小了，有压力啊！听好了，再玩一会儿。我要赶快把它拼好。哎，你们2个有没有动我的积木啊？没有。
那好吧。给本小姐画个糖人呀。好啊，它有2个大大的眼睛，还有一个大大的嘴巴，还有3根胡子，一个小铃铛，2只手，2只脚，还有一个魔法口袋。来看看他是谁呢？如果你猜出来，我就送给你。哦，我猜不出来，小朋友们帮我猜吧。你们看我多可怜哟。咦，不玩了，我爸爸来了。爸爸，王子，看我给你买了什么好东西？一辆小汽车，爸爸还给你买了2个棒棒糖。哈哈，谢谢爸爸，我可以拿1个棒棒糖送给我的好朋友吗？当然可以啦。那我把这个棒棒糖给你，谢谢，再见。宝贝，回家吃饭了。诶，这是谁的棒棒糖呀？这是王子送给我的。那你有没有跟人家说声谢谢呀？说了。如果你有什么好吃的好玩的，遇到好朋友了，也要分给别人哟。奥特曼先生，我是国王，我们国家的子民都被抓走了，求您去救救他们吧。看来怪兽挺厉害的，不要着急，我呼叫我的朋友，马上去救他。喂，奥特曼，集合去救人了。国王的子民都被抓走了，我们现在去营救。哇，好厉害！不要害怕，我们来救你们了。小猪佩奇救走了，白雪公主救走了，小马宝莉救走了，钢铁侠救走了。太好了，全部都救出来了，谢谢你啊，奥特曼。不客气，这是英雄应该做的。再见。哎，我的食物怎么都不见了呀？是谁？出来玩都不会走快点吗？啊，芊芊呢？爸爸，你干嘛呀？我们给妈妈玩个捉迷藏。好嘞。在哪儿呢？芊芊，去孔雀园转一转。我们去下一站。好嘞。芊芊，你在哪儿？在哪儿呢？我们坐船去玩。原来你们在这儿呀！害我找的好辛苦呀！就想带他多玩会儿。